到达目的地，戴上臭烘烘的手套，从这个位置往后摆，逐渐往里来。没吃过猪肉，没见过猪跑吗？再往那走啊，再往前走。没那挑不挑了？现在不挑，下班了，下班开回去，开到你那里挑。我给他搞着完了，我现在一下就挑好了，我这就耽误了几分钟，我马上装上，我再搞一遍，对不对？啊，挣哪个点几10块钱，让我挑，烦死了。进价1900多，3搞2搞，妈还贴钱呢。他跟我说就下班。下班我给他打上去，还给他挑，跟他讲卖台的不理他，说他放屁。啊？那你又要挑哪一个？大哥，你让我挑哪一个呀？咱2个那就挑你挑了。哦，我给你搞他妈神经了。你挑这个挑回来。好，你给他说啊，你说卖台的说你毛都背了，你不智慧，你就这样讲。还有机自动启停，这2天老是出问题，只好手动启动了。晚上那个车开水，那2个车的。我没有空，晚上我肯定没空给他表，答应人家6点多点换新款。我的乖。这个吊台还要活补，看着那成啥样了还活补，撒花日本。再拿一个衬带，用2个衬带，马上我来弄。发电机关掉。把气管拔掉，马上充电器。里面那个也拔下来呀。这多少钱2050。价格不一样。那个1000多块钱，手摸一下，摸得到吧？什么温度？手受不了，我戴手套都受不了。我跟你讲，这个家族车要想刹车温度略微低一点，一定要把这个调整臂换掉。你来，你看，哦，它这个调整臂换掉过了。手搓，这台只有手搓，拆的时候还。那个长条轨没带。怎么不下去了？哪里？怎么不下去？不对。我都装好了，你还干啥呢？